人龙家园史诗级削弱理性玩家失去唯一的硬控技能，火焰山还成了大型哑剧现场。新赛季出现这个问题呢，简直一个比一个离谱。有些呢是偷偷上线没有说明的，有些呢是突然出现比较偏向 bug 的。一起来看看你有没有遇到过，或者还经历过比这些更夸张的。首先是回尘特效，这次不动声响的来了一波大削，所有的回尘特效分化连点回尘都是没有声音的，只有在停下来后才会发出音效。像暖能家炎、星河守望这些带精神攻击的回尘特效，再也没有办法像以前一样搞心态了。除了音效攻击、韩信典藏这种同样恶心程度拉满的回尘动作也被削弱了。这波改动一下来，新赛季估计能少很多回尘炒粉的情况，对局环境能够稍微变好一些。我在评论区呢还看到新赛季的跨区排位开不了游戏，段位都是在正常的5排要求范围，但就是显示不支持跨平台组队。最夸张的是还有兄弟反馈，赢了游戏之后却显示输了啊！这个呢我还没有遇到过，不知道是不是真的。要是真的话，还挺搞心态的。然后火焰山这个模式，今天所有的英雄都被沉默了，没有任何的台词语音。我给大家听一下原声吧。除了信号和击杀播报以外，简直就是死一般的寂静。这个情况不只是火焰山有，现在普通模式对局也有声音方面的问题，排位经常会遇到技能音效特别轻的情况，怎么调都没用，音效缺失对于手感的影响还是比较大的。另外，现在复活的时候手机会震动一下啊，我第一回遇到的时候呢，刚好是想趁复活时间喝口水，结果单手拿的时候这么震一下，手机差点掉地上，原地大瘫。最后呢，还有一个不算暗改也不算 bug， 但是难崩程度非常炸裂的改动，就是赛后的结算页面改为了建模之后，这个画面一出来啊，看着还是比较搞笑的。而且这样拿了 MVP 之后也欣赏不了皮肤的出场动画了，买皮肤的意义呢瞬间减少了一大半。目前我收集到这些问题啊，或多或少呢都是对游戏产生影响的，或者是玩家不那么接受的。希望小王能够尽快看到并且优化，还大家一个妈生新赛季。